大家好，我是雷师兄。今天呢，咱们继续来聊聊张锡纯治疗这个寒性哮喘的故事。说呢，在1885年，张锡纯呢那年25岁，他邻村有个练武的哥们儿叫李幸春，30多岁了呀，膀大腰圆，是个猛汉。有一天呢，他早上这个练武练武练了一身大汗大家都知道那个练武的人经常早上呢光着膀子练练完之后出了一身汗，然后呢正好呢吹过来一阵凉风，受了点风寒，当时呢也没啥感觉。过了几天之后突然开始咳嗽，他没有发高烧，什么症状呢？这个胸部闷胀吃不下去饭了，舌苔呢白腻这个呢说明他体内呢有水湿比较重脉呢是脉滑而入当时呢张锡纯给他开的是这个散风清火利痰的药，用了几次之后一点效果没有。这时候呢这个李幸春呢不只是咳嗽了已经开始喘了，上气不接下气，有点喘的感觉了。张锡纯一看不行咋办呢？眼看着猛汗是越来越严重了突然呢想起来有一位老中医呢，他叫皮荣伯于是呢立刻呢派人把这老先生给请过来了。皮荣伯来了之后一看呢，这病好治不过就是寒性哮喘嘛，小青龙汤症开了这个小青龙汤加上杏仁具体的方子是这样的，是麻黄去结9克，芍药9克，细辛3克，干姜3克，炙甘草6克，桂枝6克，五味子3克，半夏9克，杏仁10克。结果如何呢？服完一副药之后这个李幸春呢这个喘呢就止住了，又开了这个苓桂竹甘汤加味2副药，这病呢就好了。张锡纯一看，我的妈呀，这才叫治病那一剂止2剂愈这是自己都从来没有想到过的事儿从此呢开始呢张锡纯才喜欢上这个伤寒论。